发出那个鱼来，啊，鱼早上打起来，鱼上这来话，都发那鱼来起来的，还发能吃它就得了。以前的时候，我说他们，鱼都大的。我说能挖上很多鱼来，老万个二逼说不可能，都跑了。啊，我家去年鱼那命身上的。啊，能挖多少鱼了呀？鱼比蹦跳的。我说那鱼那么精啊，都跟人样似的，那早他妈把上来早把人来干净了。我说。这的话就影响了鱼嘛，蹦着跳这不下去了。哎，乱撞他们。哎，撞起来得摆俩撞了。你这没有定位桩，你只能在全湖中干活。他是想漂，能漂着就行。他不需要在这个船回漂，是吧？在这儿太浅，他是挖上面来的，平平常常的看。刚才在甩的时候，你晃来晃，在水里不能干。从前人家回去还没看嘞，还没够嘞，还敢看嘞。到领土了，那你说。上一天咱到那成了手了。啊？上一天一到了。咱两个现在勾去了。这一放好说，把这勾住了。话不说不明啊。老片管的还为啥呀？上了啊！那别把别拿啥回来就行了。我那娃今天给你个车都过来。材料太多，有点费劲，是不是？咱得正儿八经的好好当不当不了。完了，还得正儿八经好好当不当不了。
天一天20多万。今天这一个超多了出去来会儿看看啥情况，再拔。行了不？行了，来回走走就行了。再走下下一场开了有。不去的，不去的，人家不知道不随便再走，这个下一怎么啥，回去一条赔啊？不去的。这个都压下我跟他说，干啥用啊？啊，那会干啥压呀？这么实在的，行了不？有出息。3万也差的呀。来吧。那来回压压，头儿看看，没问题了吧？哎，来回婆婆，这个婆婆压压，过平了。这点光挖说有点差多吧？我看一直这不碰，一直拿拖东西。大亮，你出来，光录你完，光录你脑袋的，你不是浪费电吗？录你脑袋。